欢迎大家来到我们的频道，我是奶油。相信很多小伙伴都会用到 PDF 文件，我们在办公场景下很多时候都会用到，比如图片转 PDF、PDF 加密、Word、Excel 和 PDF 互转等等，这些我们都是比较常用的。我们平常解决这个问题，通常都是在网上搜索在线的转换网站，然后一键转换，这个也是很方便的。但是这个会涉及到一个个人隐私的问题，因为资料是上传上去的，很难保证资料的安全性问题。今天我们来分享一个开源项目，直接把这些功能部署到本地，需要用的时候直接打开软件就可以使用了。功能比在线网站的那些功能更全，它差不多有60项相关的功能，很多功能在线网站里面都是需要收费的。而我们部署到本地之后，可以直接免费使用，小伙伴可以跟着来了解一下。我们先看一下它部署之后的效果。打开浏览器，这个是它部署之后的网页。这个页面呢也是比较友好的，我们可以鼠标移到右上角这里，把它切换成中文，这样子呢就比较清楚了。需要哪一些功能呢？你直接点击来用就 OK 了。我们可以看一下。这些功能都是非常齐全的，基本涵盖了我们日常所需，使用也非常简单。我们随便打开一个来看一下，比如说我们用图片转 PDF， 点击它，然后选择一张图片，这里我们就随便选一个了，然后点击转换。我们可以看一下，这样子呢它就已经转换过来了。我们点开它，我们双击打开它，这个就是它转换之后的效果。我们先把它关掉，到时候你可以自己来玩一下。这些功能是非常简单的，当你有需要的时候就知道怎么去用了。其他的功能呢我们就不演示了，都是非常简单的，到时候你按照提示来操作就 OK 了。接下来我们讲一下如何实现本地安装。我们先把它关掉，我们先看到博客这里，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分享的最强 PDF 开源工具。我们先看到第一点，安装环境设置。安装之前呢，我们需要开启这2项功能。首先是这个 CPU 的虚拟化，这一步它涉及到的主板比较多，很多主板呢都是大同小异的。我给小伙伴找了一个相对比较全的教程，我们点击这里打开它，这个是雷电模拟器的。这个功能它不只是用来安装 Docker， 它还可以适用我们大部分的模拟器。也就是说你学会了如何开启这个虚拟化，后续使用模拟器的时候会更加简单。这里都有教程的，小伙伴可以参考一下。如果不知道自己的 CPU 是否支持虚拟化，可以问一下 CPU 的官方客服，一般都是会告诉你的，或者说开启这个虚拟化的操作它也会告诉你。我们先把它关掉，开启完之后呢，我们再开启这个 Hyper-V。 我们先搜索这个功能，点击搜索，然后搜索启用，直接输入这2个字，它会自动显示出来，点击打开，然后选中这个 Hyper-V， 点击确定，然后再立即启动电脑就可以了。重启之后呢，我们看到第2点，安装 Docker。 安装 Docker 之前呢，我们先去注册一个 Docker 账号，因为我们等一下需要去拉取这个镜像，如果说没有这个账号的话，它是拉取不了的。注册完了之后呢，我们来下载这个 Docker， 点击这里打开它，然后点击登录，点击继续，点击继续，然后点击去下载，然后拉下来。我们看到这个位置，我们先把它翻译一下。小伙伴最好可以先安装一个谷歌翻译，这样子呢，我们打开英文的页面呢，它就可以自动翻译成为中文，相对来讲会方便很多。我们现在呢点击它，然后这里可以根据你自己的 CPU 架构来下载，一般都是这一个，我们直接点击它，点击它就可以下载了。我们打开它，小伙伴看一下，就是这一个。我们等它下载完成。下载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回到桌面，双击打开它，点击试，然后等它安装完成。这里我们稍等一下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OK， 安装完成之后呢，我们点击 Close，
然后双击打开它，点击接受，然后这里选择个人，输入我们的邮箱地址，就是我们注册账号的邮箱地址，点击继续，这里它就会直接获取到这个账号了。我们勾选始终允许，点击打开，稍等一下，这样子呢它就会直接识别过来了。这里我们点击跳过，然后它就打开这个软件了。打开这个软件之后呢，我们点击到镜像这里，然后点击搜索，我们这里回到博客，我们复制这个镜像，粘贴过来，稍等一下，我们直接下载这一个下载量最大的，这里保持默认，让它选择最新的就可以了，然后点击拉取，这里呢我们等它拉取完成。 A few moments later. 拉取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回到搜索这里点击它，搜索命令提示符，就是这一个，点击打开，然后回到博客，复制这一个命令，点击复制，粘贴过来，回车。我们看到这样子呢，就说明它已经运行好了。我们先把它关掉，回到 Docker， 点击这里退出来，然后点击到容器，我们看到这里，点击这个start，这样子它就运行了。运行了之后呢，我们直接点击这个端口这里，就可以直接打开这个网页了。我们点击 Enable， 点击 Close。现在我们再把它切换成中文，鼠标移过来，点击简体中文，这样子呢，我们就部署完成了。我们鼠标移到工具箱这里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这些功能还是非常丰富的。以后需要用到了，直接打开 Docker， 然后运行一下就 OK 了。这个还是非常简单的。这个就是 PDF 开源工具的部署。我们回到博客，我们拉下来，我们看到第3点，这个是它的开源项目。小伙伴有兴趣的，你可以点击进去了解一下。这里有一个点需要注意的，如果说你安装了 IDM 下载工具的话，它是会影响这个功能生成的。如果说你不想受到它影响的话，你可以把这个 IDM 关掉，这样子就没问题了。OK， 这个就是我们今天要分享的全部内容了。小伙伴可以自己来玩一下，如果在操作的过程中有遇到什么问题，小伙伴也可以在视频的下方给我留言。当然了，如果小伙伴还有一些更好玩的工具，也欢迎小伙伴在视频的下方跟我们分享一下。OK， 那今天我们就分享到这里。如果觉得视频对大家有所帮助，请大家多多点赞、订阅、分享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